大家好，欢迎继续收看《世界的中国》节目，这是今年的第2期节目。我们的重点当然应该继续聚焦习近平主席。这两天，彭博的专栏作家，我非常欣赏的中国研究学者裴敏欣写了一篇专栏，不出意料，继续唱衰中共，唱衰中国。但是唱衰跟唱衰不一样，我认为裴敏欣先生在这个群组里是水平最高的，最有技术含量的，这也是为什么我作为海外孤忠之一特别崇拜习主席啊！我今天也不得不把裴敏欣先生的这篇文章拿出来跟大家分析一下，也结合最新的一些动态做一些综合的分析。因为这篇文章发表了有几天了，但是最新的一些进展和这个分析有一些相应成趣的地方。那裴敏欣先生这篇文章的专题叫什么呢？就是这5大风暴，习近平扛得住吗？哪5大风暴？我们看一看他在这篇文章里所分析到的。第一，出乎别人的意料，很多人想第一的时候肯定要讲中国国内的问题，怎么样，什么房地产呀，什么失业率这那的但是裴敏欣把5大风暴的第一就放在了川普身上。为什么？川普已经放话要将中国产品进口关税升高 60%， 这个举动将导致美中双边贸易快速混乱的脱钩。2023年双边贸易总额实际上还是挺高的，5770亿美元。但是脱钩以后，这个事情就会进行一种天翻地覆般的变化。更何况川普打压不但是要对中国进口的产品提高关税，更重要的是对美国对中国的出口也要 cherry pick， 挑选一些高精尖的特别要命的领域进行限制。是哪些呢？半导体、人工智能、量子运算等等等等这些方面。那这个事情这是裴敏欣先生所说的第一大风暴。那确实我认为他的眼光是非常独到的。因为什么？中国自古就是个内向型的社会，它也是个内向型的政治体系。从古至今，说实话，外人怎么做那都是锦上添花，仅供参考。中国最重要的是掌握好自己的局面，不要失控。但是事情在变化，为什么？自从1978年以后，更不用说近些年以来中国和世界经济已经融为了一体。中国从1978年、76年那个时候吃不上饭一家人5口能饿死仨，从那种一穷二白、濒临崩溃的边缘，能够发展到今天这个地步，主要就是因为对外开放了，和世界融为一体。对外开放是对谁开放？就是对美开放。所以说美国这个因素在中国过去这30-40年的经济突飞猛进里面起到了举足轻重的作用。有它就有这些进展，没有它就没有就是这么简单。那现在这一个关键因素产生了决定性的变化，这也是为什么5大风暴里面我认为把和美国的关系放到第一那也是非常有洞见的。那在这方面中国所面临的局势是非常非常不乐观的。当然我现在发现任何全程判断不但对讲人来讲是片面的，讲任何一个经济形势，讲国家的发展前景，那也都是很片面的。什么叫全程判断？说中国一定能行这就是全程判断，跟说中国一定不行那一样，也是全程判断。全程判断都是错的我们必须把它拆分了一些小问题，设定前提，设定中间这个条件，三段论嘛， A 等于什么 B 等于什么，然后 A 加 B 才能等于什么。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很多人反向而行之，我认为也是有道理的，或者说也是和相反的这个论点它是有同样的效力的你看裴敏欣这一派就是说中国不行了，这个2025这5大风暴第一条，川普这一关你就过不了更何况在半导体、人工智能、量子运算等方面美国全方位的要给中国施压。那也有一种观点我也听到了，是说什么呢？说你别看美国叫的这么响说要限制对中国的高科技的出口怎么样，甚至有人说中国制造2025已经胎死腹中，被美国给干死了。有些专家说恰恰相反，中国2025都已经实现了正是因为中国已经实现了在一些关键的产业链，整个的工业链条都已经具备了完整的这么一个布局，同时这些关键领域甚至后来居上，超过了美国。正因为我们中国已经做成了，习近平已经实现了中国制造2025，所以才不需要在场面上，在对外的表述上
啊，叫的这么响，我已经实现了，我还跟你较什么劲呢？所以中国2025就不说了啊，大家就不再提这个事儿了。事实上，中国已经完成了，不但完成了，而且是超额完成了啊。那同样的这样一个道理也适用于所谓的千人计划。千人计划现在大家也都不说了，对吧？不说了。那是因为中国失败了吗？有一帮观点恰恰相反，是中国已经通过千人计划把美国这个人才宝塔上的这个塔尖都已经掐走了啊。最近还有一些搞癌症研究的、搞量子计算的、搞 AI 的这个顶尖科学家都已经返回了中国。你看中国的千人计划也已经收官，已经功成名就，开始进行升级换代的新阶段了。所以中国不需要再聊什么千人计划这个事儿，以防这个反动派、海外敌对势力狗急跳墙，对我们挑选的这些人才进行进一步的打压所以你看，同样一个情况，就看你左看还是右看，上看还是下看你从谁的角度看都可以得出完全相反的结论。所以裴敏欣把中美的矛盾放到这第一条里面，那我不知道观众朋友你怎么看那很可能中国和美国打得再猛对看好中国的这一波看来，那中国永远是从胜利走向胜利，从小胜利走向大胜利。对看衰中国的人来讲那中国怎么干都是错的。习主席没有一件事做成了就连那个雄安新区也是处在崩溃的边缘还没开始呢。他原来要搞雄安新区的这个前提条件已经不具备了，那就是要疏解北京的首都功能，把北京的人往外迁。那现在北京自己已经没人了，北京还缺人呢，你还往外迁啥呀？雄安新区存在和继续建设的必要性已经没有了你看，所以你看我今天左左右右把这个道理给大家讲了个遍。那您怎么看？你觉得中国2025牛逼大了，早就完成了何必跟美国的一般见识呢？您是这么认为的，还是说2025不行了不行了？所以我认为总而言之，各种全称判断都可能是错的。我觉得比较科学的方法是设定一个前提，什么程度做到什么程度叫成功了，做到什么程度叫做举步不前，做到什么程度叫失败了，设定一个指标，然后咱再拿这些数字来套这些指标，可能是比较靠谱的。比如说一个领域一个领域的来，量子计算 AI 军工科技造船这个造车等等等等，举例吧，拉出10个领域来。那中国和美国的这个技术实力到底是加大了还是缩小了，甚至是中国反超了？我觉得必须进行具体事情具体分析，才能得出哪个方面在什么时间点中国已经超过了美国，或者已经被美国远远的甩开。如果没有这样一个态度，这样一个分析的方法和框架，你看裴敏欣，你就觉得裴敏欣对得不得了。你要是看那个民进电视那个冯老师，你就觉得习主席干啥都是对的，放个屁都是他妈香的里边不是薄荷糖就是这个巧克力，总而言之香得很那我觉得咱们分析问题必须有一个科学客观可量化的，放之四海而皆准你建立这个模式，建立这样一个模型，不管是谁，甚至不会讲中文的这些科学家，你把这些数据往这个模型里套的时候，都应该得出相同的结论，那才叫科学否则就是口水就是口水。你看这个裴敏欣老师讲了5大风暴，我才讲了第一点，已经过了10分钟了，咱们后边加快一点。那除了这个川普这第一个风暴以外，第二个风暴关键考验就是习近平能否重振经济。尽管北京近期宣布将优先推动以消费驱动的成长模式，但是效果不佳没有激发信心那川普的贸易战可能是习近平调整中国成长模式，从依赖投资与出口转向家庭消费的动力。说白了就是给老百姓发钱让他花那如果习主席对此还有犹豫，那内外交困，内部因素和外部因素相互叠加，将会使内部和外部挑战都变得比原来更加困难我认为这个是非常非常有洞见的。你再怎么说老百姓手里没钱他怎么花呢所以经济不需要刺激，有钱就行对吧？信心不需要刺激，有工作就行就是这么简单。你刺激他干啥？老百姓手里有钱还要你催着他花钱吗？不用催，关键的问题是他没钱，问题就出在这样一个地方。那经济到底有没有戏？老百姓到底有没有信心？我们看一个指标就够了，看啥？看股市中国内地基准的沪深300指数星期一昨天下跌了 0.2%， 这个指数今年头3个交易日累计下跌 4.1%， 拜托这才几号？这才1月6号
啊，你一个劲儿的跌，头3个交易日跌了4.1%，星期一开始又跌了0.2%。中国的沪深股市已经成为亚洲主要股指中2025年开局最糟糕的股市啊，这个都是有数字的，这不是咱唱衰啊，它就是这个德性。那你总不能说越跌经济越好吧？那当然，现在很多的这个自媒体人，很多的经济学家啊，也得出了这么一个结论，就是中国怎么干都是对的啊，股市跌本来就应该跌啊，这个咱就没法讲这个道理了，对吧？那现在股市跌，常识告诉我们，说明大家对经济啊不是特别的看好啊。另外，除了股市以外，人民币对美元的汇率跌到了1美元对7.33元人民币的15个月的最低点啊。那这两者是相向而行的，就是人民币的抛售压力和中国股市的下行压力那是直接相关的啊，直接相关的。那同时外部因素也成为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那是啥？美元指数创下2年来的新高，川普即将回归，这些都造成了中国股市的资金流出的压力啊，因为美股很好啊，对不对啊？美元指数也很好啊，那这种情况下，人家为啥不把钱放在投资回报率更高的地方呢？所以现在上海和深圳2个交易所周末都没消息啊，都没有休息，和外国投资者举行会议，反复跟大家说，哎呀，我们有坚实的基本面和弹性，所以大家对中国股市要有信心，所以大家不要猛抛啊，不要猛抛。那现在的问题是我们只能用有中国特色的这个管理办法来搞了。那怎么搞呢？就是进行窗口指导。一些这个证券公司已经向有关媒体透露了啊，特别逗，说某些交易所啊已经收到了有关部门的窗口指引。什么指引呢？这里面有4家大型共同基金在2024年的10月31号、1月2号、3号分别接到了上海和深圳证券交易所的电话啊，让他们干什么？要求他们每天买入的股票数量不能少于卖出的股票数量。那什么意思啊？说白了就是，如果你今天卖出的金额超过了你买入的金额，那你赶紧给我补上，不准你卖出的比买入的多，哈哈，只有这样啊，咱们看这个股市通过这样的窗口指引啊，能不能迎头赶上，给广大股民来一点信心。如果股市也不行，房市也不行，你说白了，你就算给老百姓发钱，他也不敢花，他亏个底儿掉，他花个毛啊，他不敢花。所以你看，这是第2条，就是中国国内的经济形势极其不乐观啊。咱们现在讲到第2条了，咱得欢迎大家给节目点赞，更欢迎您打赏啊。我们这个节目去年没怎么强调打赏，今年这个成为了非常重要的任务，我也会把更多的时间和精力放到这个节目上，给大家带来更有价值更有指导意义和你的生活更相关的一些评述上。谢谢大家，请点赞，再次请您打赏。那彭敏新讲的第3条就是习主席一定要在政治与经济上保持一定的弹性啊。为什么呢？是因为以下原因，就是川普要搞美国优先啊。川普搞美国优先这个事儿对中国来讲是个难得的机会。为什么？因为这些年以来，不管是南海问题还是台海问题，东南亚很多国家还有周边的很多相关国家吧，都感觉到中国体量太大早晚中国会走向也欺负别的国家的这个道路因为中国有些官员说得很清楚嘛，严洁篪有一次在这个东盟的会议上，那个恫吓参加的其他国家的外长说，中国是个大国，你们都是些小国，这是一个事实这个东西都已经记录在案，媒体也报道了。总而言之，你指望中国体量大了不欺负别人，那是不可能的那是不可能的。那这种情况下，本来很多国家向美国靠拢就是在经济上继续和中国做生意，但是在军事和安全上向美国靠拢。你比如说东南亚的新加坡越南菲律宾都是这个路子。但是川普的美国优先可能会破坏美国和这些友邦的关系，因为你毕竟离得远嘛，只靠美国搞安全，经济上他们沾不着美国多少光，所以这种情况下本来是个好机会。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中国必须缓和它的海事主张，就是指南海，更快的开放市场，并且在有争议的灰色地带不要恫吓要和为贵和为贵。在这一点上，如果你再不动作就会削弱美国这个伙伴网络的窗口期。那这个事情是非常重要的，远交近攻，对吧？很多情况下美国的核心实力实际上是它的盟友实力。在川普要搞美国优先和自己的盟友这个搞得不是特别融洽的情况下，
这是中国去争取这些盟友的机会，所以千万不要放弃。那对东南亚，对很多国家这些以前的一些争议啊，不要采取这么严厉的立场啊，缓和一点啊，绥靖一点，让大家团结到你周围，可能是对自己营造一个良好的周边环境比较正确的一个做法。那这两天我不是在印度吗？印度报纸头版头条，印度报纸头版头条都不是他们将要在1月底2月初举行的这个大选，说中国修了一个水坝，好像是湄公河吧，还是哪儿一个水坝？中国修这个水坝对我们印度的国家利益造成了重大威胁，怎么办？哎呦，讨论的如火如荼。所以，哎呦，印度拜托啊，那可也是一个大国呀，那也是所有的这个 emerging markets 正在这个发展的新兴经济体里面。发展速度最快，最有可能取代中国的，人家人口16亿了，拜托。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认为裴敏欣先生他是很有洞见的，就是一定要利用这样一个机会，把美国的盟友变成自己的朋友，最后搞得怎么样？像毛主席说的朋友多多的，敌人少少的，事情就好办了所以这是他提出的第3点，就是习近平需要在政治与经济上保持一定的弹性，但是呢，动不动就给所有的国家指明方向这个事儿吧。我认为应该缓刑向世界指明方向这个事儿，就跟中国制造2025和千人计划一样，你可以接着这么干，但是你不要这么说对不对？你给人家指明方向，人家听还是不听这事儿都不聪明不聪明。我认为指明方向这个事儿不要再聊了这是第3点，就是在政治与经济上的弹性。第4，很重要非常重要是什么？俄乌战争打到今天为止进入了一个新阶段，这好几年了，对吧？这个泽连斯基也已经提出来了站在乌克兰立场上的他的新的一个停火条件已经拉出来了，对吧？普京说实话也打不动了，现在都是在拼人，我去，把那2战期间没用那些坦克都从军火库里拉出来上战场了，哎呀，太惨了。那每天流的都是无辜的血，无谓的血不管是这个俄罗斯还是乌克兰的年轻人，他的血都是白流了那么这种情况下，俄乌战争2025年结束，我认为是大概率事件。那这种情况下，中国怎么在俄乌战争一开始判断失误的情况下，在结束的时候扮演一个积极的角色，采取一些积极的动作，做出一些正确的决定？那这里面2种可能，你如果和俄国拜拜这个和乌克兰紧紧的捆在一起，那这种情况下当然也会损害和俄罗斯的关系。那原来说过嘛，两国上不封顶，对吧？现在如果你让普京接受非常不利的条件，那这事儿和俄罗斯的关系可能就要掰。问题的关键是，如果你不支持乌克兰，你转而支持普京支持普京这个事情只能导致4个字，就是错上加错，而且进一步的激怒欧洲，也会进一步的激怒川普。为什么？川普是一大嘴巴另外川普前边第1任那4年，他认为都是反动派，搞得他这个缩手缩脚，没法执政，对吧？他现在意气风发要上台了。那什么事情对他来讲，你像俄乌战争他说了吗？他上台甚至他不用上台之前24小时之内就能结束俄乌战争。那么现在他马上就要就职了，2个星期，对吧？俄乌战争咱也不知道他有什么好办法。但不管怎么样，如果中国在这个事情上站到了川普一边，就给了川普一个良好的国际氛围来压普京结束战斗。当然了，对这个乌克兰来讲乌克兰没有更多的选择，因为被侵略者造成的这个国计民生的经济的重大损失当务之急是赶紧结束，进行重建。那我刚才说这一切都是想说什么呢？俄乌战争结束的时候，中国怎么扮演好一个良好的一个角色既不能让普京继续扮演这个侵略者的角色又不能让普京一败涂地这个引发这个核战争的风险，对吧？这边还要考虑川普怎么办所以这个时候那真的是考验中共最高的一个决策层，这个精英决策层的这个水平的时候了那这个点也是非常不容易。你看我讲了4个风暴，4个挑战了，对吧？还有一个挑战是什么呢？那第5个仍然是和中美有关这叫什么？叫美国将要进行的反向尼克松策略 （Reverse Nixon Strategy） 这什么意思说的比较绕，太学术化了。什么叫反向尼克松？尼克松干了啥？尼克松在当时世界局势天翻地覆的时候，为了搞定苏联，
尼克松啊必须和中国修好啊。那这个时候尼克松甚至甩开了自己的国务院的部门啊，谁都不知道他带着这个基辛格跑到了北京啊，和老毛和周恩来面谈，掀开了世界新的一页啊，就是主动和中国修好。现在川普面临着一个反向尼克松的问题，那就是面对世界新的策略，就是中美俄这3个方面，川普啊要做的是赶紧结束俄乌战争啊，把俄罗斯撇在一边，然后他才能集中精力把从俄乌战争中所能撤回的一些资源重新整合来对付中国，这就叫反向尼克松啊，就是弃俄反中弃俄反中，这不就是反向尼克松吗？啊，那在这样一个时候，川普他内部的这些鹰派人士啊，他现在用的这些人都是彻底的对华鹰派，咱就不用说了。更关键的是，就像前几天《华尔街日报》所说的，不但现在面临这样一个这个新的一群都是鹰派的问题，更关键的是，现在这帮鹰派啊，已经没有了上一届川普当总统的时候和中方推太极的那个耐心，已经没有了。什么叫推太极啊？中国一会儿派这个来，一会儿派那个来，派刘鹤来谈去，都甩开了李克强啊，代表习主席的贸易特使谈来谈去，搞了一个中美之间的贸易协定，执行了吗？没执行啊，没执行，等于0啊。对中国来说，这叫智慧啊！我给你折腾半天，我签了，别人都忘了，执行了吗？没执行，不用执行，这事儿就算过去了。哎，但是川普新来的这个新班子可不会让中国再玩这个太极了。所以现在这个情况下，中方包括现在的驻美大使谢峰，还有很多北京那些二逼搞所谓的二轨外交的，一趟一趟的跑美国，谁都见不着。川普这个班子不跟你聊，我跟你聊啥？聊半天弄个协议，你又不知情，我还跟你聊个毛啊，对吧？所以这种情况下，中国面临的是扑面而来的一场肉搏战啊！这种情况下，川普不得不受他的内部的鹰派内阁的影响，那就是赶紧结束和俄罗斯的战争，把自己所有的精力拿出来对付中国啊！所以你看这种情况下，如果这种情况真的实现了，对北京也确实是一个重大的打击，就是美国要跟你决战，而且资源已经腾出来了。所以你看刚才讲的就是裴敏欣先生讲的5大风暴，那习主席能挺过几个呢？我欢迎你在我节目后面留言谈谈您的看法，精彩的留言我一定拿出来跟大家共享。那美国现在为了对付中国可以说也已经到了一种叫宁可错杀1000不可放过一个的程度那就是能搞就搞为啥？你看今天他说了嘛，美国国防部又宣布了，说腾讯和宁德时代这2家公司都是中国军方关联企业这个消息一出，这个腾讯的香港股票下跌了 6.6%， 一天6.6%是香港恒生指数中跌幅最大的成分股宁德时代在深圳的股票下跌了 2.6%， 下降幅度都特别大美国之所以这么干，就是因为他们坚决认为中国的军用就是民用，民用就是军用，这个军民两用相结合，这个产业已经成为了现实，对美国来讲那也是巨大的一个威胁当然这个宁德时代和川普这个腾讯发言人都出来讲话了，说我们跟中国军方没有任何关系，也没有参与任何军事活动腾讯也说我既不是军工企业，也不是军方的供应商那还有其他一些公司都没有回应置评。那现在的问题在于真的假的实际上不重要，它给市场造成一种恐慌不确定感，那是真实的，所以这个短期这些公司的股价都会造成一定的拖累，这也是非常非常正常的。好今天第2期节目做的我认为还是比较的丰满给大家一口气聊了30分钟，欢迎您给节目点赞，更欢迎您打赏，我们下期节目再见。